这台从铁三角的深圳过来的路虎揽胜，车主请了半个月假，打算自驾游去新疆赛里木。毕竟撒贝宁老师说，没去看过人生就白活了。好巧不巧，赶上17级台风华加莎，在打算出发的时候，发现车子前面已经趴了下去，再也升不起来了。询问售后，却被告知是减震漏气导致，要等1周的退货换新。车主瞬间崩溃，好不容易请个假，打算去新疆旅游。幸好机智的车主打开手机搜索空气减震维修，了解到可以1个上午就将减震修复如新，便第2天一早就来到了我们店内。修复完后，大哥给我塞了2包华子，高高兴兴的出发了。屏幕前的你，国庆假期计划是去哪里呢？修减震找小焕，靠谱。